老师啊，听说这梁山伯和祝英台最后都变成了蝴蝶，这是啥情况呀？梁山伯与祝英台的故事在中国是家喻户晓，这二人幻化成蝴蝶，从此是相伴相随。这个故事感动无数人的同时，也让蝴蝶成为中国传统文化中美好感情的象征之一。那这是个什么样的故事呀，老师？故事是这样的，说从前啊，有个姓祝的地主，人称祝员外，他的女儿祝英台不仅美丽大方，而且非常的聪明好学，但由于古时候女子不能进学堂读书，祝英台只好日日倚在窗栏上，望着大街上身背着书箱来来往往的读书人，心里啊羡慕极了，难道女子只能在家里绣花吗？为什么我不能去上学？她突然间反问自己，对呀，我为什么就不能去上学呢？想到这儿，祝英台赶紧回到房间，鼓起勇气向自己的父母请求，爹娘，我要到杭州去读书，我可以穿上男人的衣服，扮成男人的样子，一定不让别人认出来，你们就答应我吧。祝员外夫妇开始根本不同意，但经不住英台撒娇哀求，只好就答应了。这第二天一清早，天刚蒙蒙亮，祝英台就和丫鬟扮成男装，辞别了父母，带着书箱兴高采烈地出发去杭州了。到了学堂的第一天，祝英台遇见了一个叫梁三伯的男同学，学问出众，人品啊也十分优秀。他想，这么好的人，要是能天天在一起，一定会学到很多东西，也一定会很开心的。而梁三伯也觉得与他很投缘，有一种一见如故的感觉。于是他们常常一起诗呀文呀，谈的是情投意合，冷呀热呀，相互关心体贴，促膝并肩，两小无猜。后来两人竟结拜为兄弟，更是时时刻刻形影不离。这春去秋来，一晃三年过去了，学年期满，该是打点行装拜别老师返回家乡的时候了。同窗共读整三载，祝英台已经深深爱上了他的梁兄，而梁三伯虽不知祝英台是女生，但也对他是十分倾慕，他俩念念不舍地分了手，回到家后都日思夜想地去想念着对方。几个月后，梁三伯就前往祝家去拜访，结果令他是又惊又喜，原来这时候他见到的祝英台已不再是那个清秀的小书生，而是一位年轻貌美的大姑娘。再见的那一刻，他们都明白了彼此之间的感情早已是心心相印。此后梁三伯请人到祝家去求亲，可祝员外哪里会看得上这穷书生呢？他早已把女儿许配给了有钱人家的少爷马公子。梁三伯顿觉万念俱灰，一病不起，没多久就魂归西天了。听到梁三伯去世的消息，一直在与父母抗争以反对包办婚姻的祝英台反而突然变得异常镇静。他套上红衣红裙，走进了迎亲的花轿，迎亲的队伍一路上是敲锣打鼓，好不热闹。路过梁三伯的坟前时，忽然间飞沙走石，花轿不得不停了下来。只见祝英台走出花轿，脱去红装，一身素服，缓缓地走到坟前，跪下来是放声大哭。霎时间风雨飘摇，雷声大作，轰的一声，坟墓裂开了。祝英台似乎又见到了他的梁兄那温柔的面庞，他微笑着纵身跳了进去，接着又是一声巨响，坟墓合上了。这时候风消云散，雨过天晴，各种野花在风中轻柔地摇曳，一对美丽的蝴蝶从坟头上飞了出来，在阳光下自由地翩翩起舞。这就完了，老师？对呀，他俩都变成蝴蝶飞走了。为什么一定是蝴蝶呀？
怎么不变成鸡鸭鹅这些呢？你散熊吧，就知道吃，要是变成鸡鸭鹅，很多人会跟你一样把它们变成盘中餐，哪里还能存活千年呢？不过古代常用来表达感情的动物有很多，例如比翼鸟、鸳鸯、青鸟、燕子等。而梁祝最后为何会化蝶而非化作其他象征，却是一直值得探讨的问题。这个故事至今已有1700多年的历史，在故事发展演变过程中，梁祝曾演化出许多版本，但无论怎样改编，所有版本大多都选择以化蝶作为结局。蝴蝶破茧而重生，羽化而成蝶。在民间文化里，破茧成蝶一直带有浓浓的死而复生、生命轮回、灵魂不死等神秘色彩，如庄子《齐物论》中的庄周梦蝶，昔者庄周梦为蝴蝶，栩栩然蝴蝶也。庄周梦蝶不知是自己梦中化蝶，还是蝴蝶梦中化我。庄周梦中栩栩然飞舞的蝴蝶，既具体可感又朦胧似幻，将它带入到虚虚实实、大梦一场、恍如隔世的奇妙境界。蝴蝶意象极具美感，又极为空灵，是美丽、自由、灵魂的写照。对于蝴蝶来说，化蝶的过程是冲破桎梏、走出困境、重获新生的过程，是新旧生命的更替。梁祝中，梁山伯与祝英台冲破外力的阻隔，超脱现实桎梏，化作翩翩起舞的蝴蝶。化蝶是他们全新生命的开始，隐喻着二人走出困境，重获自由新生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这个诞生于1700多年前的爱情故事才如此经久不衰，深入人心。您还知道哪些有趣的故事可以在这里讨论，我会查阅哦。